经典台菜三杯鸡，香气逼人的家常美味。食材分量约3到4人份。主材料：鸡腿肉或半只鸡600克，建议用鸡腿，肉质更嫩滑。9层塔金不换1大碗，约2到3株。老姜1大块，约50克，切片。蒜头8到10瓣，不用切碎，轻拍即可。辣椒1到2根，切片，可随喜好增减。关键3杯酱料：麻油6汤匙，90毫升注，传统1杯为8汤匙，但可以喜好调整。米酒6汤匙，90 ml。酱油 4.5汤匙，70毫升，建议用2.5汤匙生抽加2汤匙老抽，兼顾咸味与色泽。冰糖 1.5汤匙，约20克，提供光泽和平衡风味。制作方法与步骤1：准备工作。鸡肉洗净，斩成适口大小。姜洗净，连皮，切成厚片。姜皮香气更足。蒜头轻拍去皮，辣椒切片。9层塔洗净沥前。2. 煸香姜片。最重要的一步，在锅中倒入3汤匙的麻油，用中小火加热，放入姜片，慢慢煸炒，至姜片边缘变得卷曲，略带金黄色，散发出浓郁的姜香味。这个步骤是香气的来源，千万不能急。3. 爆香蒜椒。将拍好的蒜头和辣椒片放入锅中，与姜片一起翻炒出香味。4. 煎炒鸡肉，转大火，放入鸡块快炒，将鸡肉表面煎至金黄上色，锁住肉汁。5. 焖煮入味，沿锅边淋入米酒，接着加入酱油和冰糖，将所有材料翻炒均匀，让鸡肉均匀裹上酱色。煮滚后，盖上锅盖，转中小火焖煮，约10到15分钟，直到鸡肉完全熟透且入味。6. 收汁与画龙点睛。打开锅盖，转回大火，将酱汁收至浓稠，约原本的1/3。关火，在起锅前淋上剩下的3汤匙麻油，并放入1大把9层塔，利用锅子余温快速拌炒几下，让9层塔的香气释出即可，不要过度翻炒，以免变黑。7. 盛盘。建议使用砂锅预热后盛装，可以保温，并让香气持续飘散。煮法小技巧，让你的3杯鸡更胜一筹。麻油分2次放，第一次用麻油煸姜，香气会融入油中，最后起锅前再淋一次，能保留麻油的清香，层次更丰富。姜片一定要煸前，煸到前煸状态的姜片才是3杯鸡的灵魂，吃起来也会特别香。米酒不可省，建议使用台湾料理米酒，风味最到地。先煎后焖，大火先煎香鸡肉，能锁住肉汁，后续焖煮才会外香内嫩。9层塔最后下，关火后再下9层塔，能保持翠绿颜色和独特香气，不会变得软烂。砂锅是绝配，用预热好的砂锅盛装，上桌时会滋滋作响，香气四溢，仪式感满分。开盖，麻油、米酒、9层塔的香气瞬间扑鼻而来，这就是让人无法抗拒的3杯鸡魅力。跟住这个食谱做，保证零失败，厨房新手也能变大厨。今晚就试试看，让全家人都为你的手艺惊艳吧。成功做出来了吗？在留言区分享你的成品照，并标记那为你最想为他下厨的朋友吧。喜欢这个食谱吗？记得点赞、收藏并追踪我们，获得更多美味灵感。希望这份完整的食谱能帮助您做出美味的3杯鸡，祝您烹饪愉快。